伊要是来阮过一摆伫你面前要参加来学习阮的智慧，比如挂在字甲教母。阮恳求你帮助阮，互阮通过阮的分享，通过你的圣神，互阮无看轻阮家己，互阮知影，阮做你的囝儿，亲像挂菜子，亲像教母，伫即个世界，祈祷奉耶稣的名，阿门。咱今仔日读的圣经哦，耶稣又搁用两三节讲两个譬如，顶礼拜咱嘛安尼讲，咱嘛是讲即个。这阮两马太也读，路加也读。马太若讲耶稣搁讲一个譬如，啊天国亲像安怎？我感觉路加吼，敢若较有戏剧性吼。耶稣家己问家己哦，伊讲天国是啥？我要用啥来比评？啊，开始讲天国亲像一个挂菜子，啊，过来讲天国亲像啥？我要用啥来比评？啊，天国亲像教母，加足有味的啦吼，所以阮两位拢读啦吼。啊吼，即两个譬如吼，对我个人吼有足大的意义啦。我要先甲恁讲吼，我过去对甲即两个譬如的观念。伫1977年甲78年到尾吼，我做牧师还袂10年。我伫阿伯达印尼学校咧做牧师。我囡仔2年前出世，1975出世，啊真欢喜啦吼。毋过吼，阮的家庭有一点仔问题，家丑不可爱扬，我无爱讲吼，咱有一点仔问题，我足压杂的。啊，教会嘛有一寡问题，我嘛足压杂的。啊，囡仔佫拄好出世吼，爱做新的老爸吼，啊，因妈妈嘛是咧调色，我嘛咧调色。我甲你讲，伫迄个时阵吼，我真正想不爱佫做牧师安尼。我感觉 I'm gonna quit。我住伫阿伯来中部有一个所在，叫做瑞典遐有联邦政府的办公室遐。我有一日吼，我已经甲太太吼教过来一下，我直直讲我要做牧师。啊，伊是话要惊死，伊讲，啊两个囡仔拄好出世，啊你毋做牧师，阮三个要安怎？啊我嘛是，伊讲安尼，我愈压杂。到遮来，我去互恁三个目死，我袂恁当下来。好，我迄个时阵真正想要quit啦。啊，我去 Manpower， 迄阵有做 Manpower， 即摆听咱做 service 迄个办公室，我去找伊内底，我要换头路。伊甲我讲，你咧创啥？我做牧师。你做牧师要换头路，讲吓，是安怎？我才甲讲，我吼真正是误袂去啊。我足爱，上帝通过迄个人，我毋捌了。伊甲我讲吼，你会当做牧师吼，你已经经过足侪训练，你毋好真容易就放弃啥。啊，你要搁开始新的工作，我迄阵才30几岁，有困难啦。你囡仔家庭的生活，这有影我知影。我听到遮的时候，我。啊，迄个时阵佫毋知啥人甲我创治，毋知啥人甲我写去美国长老教会，美国长老教会迄阵出一个灵修的迄个3个月一摆有灵修。啊，因哪会知影我会自己寄来，讲我要拜托你吼，替阮写1礼拜份的灵修。啊，伊圣经在拢甲我定好啊，啊，甲我讲哦，每一个灵修哦。200字至250字，我甲你讲哦，讲道要讲较久哦，真简单，会使学白讲。你灵修要写200字到250字，真艰苦呢。吼，我迄阵仔足压杂的，人就咧压杂，啊，佫爱这我迄哦，因指定的内底吼，有一个就是今仔日咱读这个路加这个挂在字。
为着要写迄250字吼，我迄阵啊无 internet， 我四界去变，四界去收，四界去。阮老爸一堆迄落，伊过身了，一堆伊的旧的讲道拢互我吼，囥伫遐。我伊的讲道瞧看伊内底，毋知伊毋知讲啥，我会使参考拢无。互我迄阵啊是咧，规个你会当想象吼，这2则圣经吼，基本上救着我一命。我对研究这则圣经吼，我真正感觉上帝咧对我讲话，互我学一项，拄着无顺事，拄着吼伫教会代志煞袂行，感觉我真正是咧创啥？毋通失志，毋通失志，毋通看势，也是看无进展，啊，就马上要放弃。这是即个互我的。我今仔日伫遮吼，要甲咱三角来看耶稣讲的。啊，我要甲咱大家讲，我甲恁分享的是，我对这2个譬喻我听到的。耶稣讲有耳孔通听的就听，讲我嘛有耳孔，恁嘛有耳孔，恁嘛爱听。我伫遮甲恁分享了，恁若会当听到啥物，圣神要甲恁讲啥，就爱点点听。当咱伫遮吼，要来先讲挂赛季，挂赛季吼，我有创一个迄落出来吼，你若看一支砖头内底一粒乌乌无，迄粒是挂赛季啦。迄个挂赛季，隔壁迄吼是巴力书田的挂赛季的树。你看差偌济哦！我拣即张，我去Google去找，即张感觉上介好。耶稣咧讲的讲挂赛季是上细粒的，遐尼细粒，大丛的是亲像树仔遐大丛，鸟会当来遐做寿。因为这是一个对比。耶稣讲上帝国是亲像挂赛季，真细粒，你毋通看见迄个细粒。因为吼，你若甲想人类的历史吼，有价值的物件，有价值的运动，什物运动拢好，拢总是对真少数人开始。我想咱做台湾人，台湾历史咱真熟。228发生的是迄个时阵。用压制安尼，有一群人，有真少人，因看出来讲台湾爱独立，台湾无独立袂使，因开始咧做这个运动。我伫遮毋是咧顺从大国，我无迄个意思。我是要讲，迄是真少人开始。啊，迄个时阵，遐个人咱拢看，啊，你即食饱伤营养，这哪有可能啦？大家嘛讲因无可能，总是因坚持。你看今仔日台湾的政治的改变，你伫迄个时阵，你敢想会台湾今仔日会变做安尼？对真少的开始。我会记得我初中吼是去宜兰中学读册的时候，阮的国文课本啊，第一课吼，第一课上面呢，我上会记孙中山写的，讲是孙中山写的。立志做大事，恁捌读到迄条本无？恁捌读到迄篇哦？阮初中时阵就叫阮立志做大事。我迄个时阵哦，切个头壳会黑想，我迄个时阵想，这甲耶稣讲的拄啊颠倒边。耶稣叫咱讲，恁着伫世真中，人才要交代你大个。我迄个时阵就是讲，啊，你立志做大事是要创啥？你若无对世开始吼，你一摆就要立志做大事，迄敢若碰风啊，定咧，迄无路用咧，敢是？因为耶稣讲，挂赛季即细啊，迄大丛，挂赛季是安怎个大丛？我要甲咱分享我所听到的。挂赛季的价值是，内底有生命伫的，即个价值。即个生命对上帝来。无别对所在来，即个生命是上帝予的，
我假使摕一粒挂菜机伫遮，甲摕一粒酸椒伫遮，互你拣，大半个人大概拢会拣酸椒啦。总是酸椒，迄粒酸椒就是安尼来粒，迄粒挂菜机内底有活命，迄个结果是无共款。会当搁听大声，什么人想会着？上帝福音，亲像一粒挂菜机，总是咱毋通看见迄粒挂菜机。迄粒挂菜机第一宝贝的所在是上帝福音内底有活命。咱对上帝领受的福音，保罗讲，世间人拢看这做讲，12个道理，世间人看做讲，恁咧信讲人会国活，哪有迄个代志？保罗讲12个道理，可能人看做讲，总是咱看做上帝的真理，这是甲咱无共款的所在。过去啊，一张手仔要大张。爱定棍定愈轻，拍愈快，一张手仔愈用。这甲咱基督徒啥物关系？灵修啦，祈祷啦，读圣经啦，这是咱成长的营养分，咱的灵性成长的营养分。阮做牧师，常常讲遮个代志啦。恁拢捌常常听着，恁嘛常常听着牧师叫你着爱灵修，着爱灵修。老实甲恁讲吼，我伫恁来头前讲，我老实甲恁讲，我有灵修啦，总是老实讲，我知影我会当较拍拼淡薄仔。咱逐个拢有迄个空间。我读着，我对迄个。California 一寡迄个足大丛的树仔吼 ，Redwood Forest， 阮捌去一摆，互你看迄树仔大丛个。曼谷我爱来遐有一个 Casino Road， 嘛是种大丛树仔尔。迄大丛树吼，我读因的迄个，迄大丛树仔的根无甲6000，拢无甲6000。你若去有看到迄大丛树仔倒落吼，迄根实在讲无真深。总是吼，迄篇文章讲。因拢做伙，规个拢做伙，下骹的根拢相破，所以因咧遐尼悬吼，风若来，风头，要倒足紧的，总是因为下骹的根破掉咧，大家拢安尼扭掉咧，风来袂倒，因这有诶几千年，伊经过偌济风波。这对咱基督徒的启示是啥？个人的灵修真要紧，总是信徒的相通，做伙大家的根扭掉咧，才物件好。咱迄信徒的相通，英语做 fellowship，咱中文拢叫做团契。我来讲，我伫初中的时候，听人咧讲团契，迄阵我拢无啥，我想着啥？团就是吼，物件规结做一团，哦，你迄个碰西拍个规球，头尾规团安尼吼。啊，契是咱逐个契做伙啊，团契有迄个意思呢，咱爱团契。咱爱亲像迄树仔根，定亲真要紧，总是嘛需要其他的树仔会根甲咱相连。这是咱进步，咱要生存会真要紧的代志。定根真好啦，换大丛啦，大丛过去要创啥？照我所读，挂菜树安尼。咱台湾的挂菜吼，我去年伫台湾过年吼，看到迄市场咧卖挂菜，差不多遮大丛，一丛遮大丛。总是迄吼，毋是耶稣看的。我去圣地是有去看一丛迄就比这较细丛，是因头我讲迄就是挂菜树。
遐个挂菜甲咱台湾的挂菜无共款，因遐挂菜的树树木，迄个茶毋是真用，所以其他无啥用着。耶稣讲，迄阵树啊大丛了，鸟啊来遐做寿，来遐休困。换一句话来讲，迄丛树啊，保护遐鸟啊。咱的人性进步了，要创啥？毋是为着要咱家己的，咱要为着别人，互别人会当对咱得到安息。保罗写互腓利门的批吼，咱查经班咱有读过腓利门的批，腓利门敢若一章尔真短，保罗写互随人的一张批，伊伫第7节甲腓利门讲。伊讲：我为着你的真爱，大欢喜、大安慰，因为圣徒的心对你得到安息。这是保罗对当时的一个基督徒的学论。伊讲：这圣徒的心就这平平当时的兄弟姊妹，对你得到安息。新约的圣经讲，因为圣徒的心对你得到激励，毋是安息了，咱安息了，佫得到激励，因为咱伫主的内面，咱大肠是真好，咱爱互人得到安慰，激励人。上路尾啊，关于挂菜字，我要佫一项我直接要讲。恁知影台湾有一个叫做挂菜减肥，挂菜机会，恁知影无？数目数量的挂菜机会。我咧准备即个讲道的时候，我敢若教会的师团团姊妹叫我讲我要甲恁讲数目数甲数目数量的代志。即两个宣教师对台湾的贡献足大个，总是无听人要讲。台湾即摆逐个拢咧名马街，我毋是讲马街袂落，我感觉数目数甲木数量做的同事工比马街，我的判断真正佫较有影响，特别是对原住民的宣教，即对夫妇，我迄个是教会的主管团体，我要甲恁分享介绍数目数甲木数量。数目数量伊成立一个迄个战后，因1927年伫台湾，1944几年，迄阵啊，因为日本甲美国战争，因互日本政府赶出去。战后又佫倒转来了，数目数量可能伫美国的是有想过台湾的时间，国是要安怎传？伊对1949年开始。伫台湾设真侪孤儿，伊无拄是孤儿，无人照顾的囡仔。台南的乌骹病，伊去遐设病院，即种数目数量做会当。伊即个基金会的名叫做挂菜机，认为这是我相信伊是摕即个真细粒的挂菜机，望伊有一日会大丛，会当互人休困，会当互人得到激励。我教会的迄个就光团体会甲恁分享一个。最后一项，保罗伫哥林多前书第3章，伊写过互哥林多教会，哥林多教会咧冤家。迄阵有一个真有讲道的人，叫做阿波罗。伊甲保罗伫哥林多同工，了保罗离开。因遐人有人笑人保罗，有人讲。阿波罗，伫遮阿波罗，阿波罗真有讲道，逐个拢爱听阿波罗讲道。为教会为着安尼起纷争，有人我保罗，有人我阿波罗。保罗甲伊写一张批讲，恁毋通为着阮两个冤家啦，讲较白是安尼啦。伊讲阮两个不过是工人物件。伊讲一句足出名的话，伊讲我知情。阿波罗压水，予伊大丛的是上帝。保罗真正是真伟大，
伊知影伊的任务。咱为着伊咧冤家的时，若要我可能会讲，恁遮人较我甲你较好，我也无遐莫插咧，遐莫插咧。若我可能会安尼哦，咱换盘人安尼，无就讲恁毋免冤家，阮两个拢是干那做工的人尔。我知情，也无就压水，上帝互伊大察。这是咧对阮做牧师的讲话呢。教会真侪人做礼拜哦，有真侪牧师讲伊前头无过，退休了要搁叫人奉伊做名誉牧师，一大堆。因为爱的人去啦，我无爱，我知情。有人压水，上帝会大察。咱的教会人进步，感谢上帝，是咱大家得到上帝恩典。过来，咱来看教母，这两个比喻哦，有真侪圣经学者讲，伊是相似的比喻，讲也真共款，挂在子吼有性命，你甲栽落了伊的大草，有变化。教母你甲摕落去放伫米粉的内底，伊会互米粉活起来。总是你对外口看袂着，迄个教母伫内底安怎振动，安怎咱毋知。有啦，迄学者的化学会当甲你说明，毋过咱目睭看袂着，所以挂菜籽是外口会当看到的变化。教母是内在的变化。耶稣咧讲迄内在的变化。挂菜籽真细粒，总是教母吼，放伫迄个面粉的内底。甲面粉的比例是真少，这就是我讲的，毋通想讲咱人少，咱就有路用。我读到一句真趣味的言语，迄落，我先用言语读一遍互恁听吼，我再用台语来讲。If you think you are too small to make a difference, you haven't spent a night with a mosquito. 伊讲吼，你若想讲你伤细吼，拢总袂当做啥物代志吼。你就是吼，你暗时也毋捌吼，甲一只蚊仔做伙困。你暗时啊安尼吼，咱倒咧困吼，一只蚊仔拄仔在遐嘻吼，迄招细只的蚊仔变到互你规暗免困呢。咱若迄个房间若人较济，敢若迄只蚊仔伫遐规间，逐个拢免困呢。伊讲你毋通看迄个细。你定定想讲我遮细，我遮无路用。伊讲你毋捌甲其他蚊仔困过啦，你若甲其他蚊仔困过，你就知影细一只足有路用的。挂菜籽真细，迄个酵母，甲迄个面粉来比，嘛是绝对的少数。例如我拄好讲，人类。有价值的运动，拢总对少数开始的，绝对毋是规定开始安尼。若规定开始，迄是运动啊，迄毋是运动。所以，伫遮有真相款，两项拢真贵力，佫一项哦，迄个。教母放入去迄个面粉的内底时，会互伫个面粉的内底起扰动，所以面粉会坏。我拄仔讲的，迄我袂晓说明啦。毋过咱目睭看，咱知影，即个面粉甲拄仔无共款，迄个无共款是因为教母伫内底，因为这。是上帝福音对咱的生命、对内底，甲咱改变的规律。这吼，我相信恁捌听到真侪见证。有人讲伊过去安怎，
得到道理了后，因为耶稣基督福音，互伊改变。对个人来讲，伊的看法改变，伊对人的态度改变，伊的价值观改变。伊以前看做要紧的，即马看做无要紧，亲像保罗看万物做本数。上帝的天国的福音是亲像家母，对内面甲咱改做。耶稣基督福音传到一个所在，常常对迄个所在的社会，甚至规个国家的文化起变化。咱台湾人拢知影，马介牧师去台湾了后，马甲个医师伫台南迄边，因所带来福音伫台湾起的变化，甲今仔日台湾的现代化有真大一段的台湾的教育。台湾的社会风气，台湾的政治，拢总受影响。教母有即个规律，教母有迄个规律。常常伫神学内底吼，有人研究吼一个真复杂的问题，叫做福音甲文化。福音到达一个所在，拢总会对迄个文化挑战。伫中国食遍白卡、带细鱼，这拢是基督教的信仰伫啊起步啊，有变化，结果拢较好，伫帖撒罗伫使徒行传第17章第6节使徒行传第17章第6节，保罗吼。甲西拉去到帖撒罗尼迦的时候，帖撒罗尼迦的人看到因来吼，讲一句话，即句话是足趣味一句话。讲这个甲天地并领转的人来咱遮咯，讲这个人甲天地并领转的，英语做 turn the world upside down。耶稣基督的福音会当甲天的并领转，有迄个规律。因为你会感觉咱的教会即马感觉无，敢若无迄个规律哦，是安怎安尼呢？我毋知影，我无法度互恁答案。检查咱每一个人拢思考，耶稣基督福音，若对我即个个人有挑战，若对你有哪有挑战，咱合作过来，咱应该会当去做一点仔作用。上尾啊，我拄好讲，我才一个生命是上帝予的。教母对入去迄个米粉的内底，是对外口入去的，毋是米粉家己走教母出来，外口入去。上帝找伊的独生囝来世间，对外口。上帝将迄个教母藏伫咱的中间。犹太人的圣经内底，伊看教母是影响的物件。耶稣讲这一定有实验，犹太人再来的教母吼，影响有好有歹。我即马讲的拢讲好的，理由是我甲你讲，因为耶稣吼是足正面的人，伊袂讲反面的。若反面的影响，当然是毋好。耶稣伫迄个马太第16章第16节，甲伊学生叫伊学生讲，恁着提防法利赛人甲撒都该人的教会教母，因为因的影响是歹的影响，总是耶稣所讲的影响，拢是好的。所以我拢讲一个，我相信我还阁真侪通好讲的，毋过我已经我开始的时候甲你讲，这两个譬喻对我的启示就是，对非洲去掠乌人送来美国咧卖的船长，伊悔改，伊信耶稣，伊做牧师，这是伊讲的一句话，我用这个做我今仔日讲道的结论，请恁创中文出来好无？伊讲，请恁会记得吼。
信仰的成长，毋是像种香菇，种香菇真紧啊，香菇真紧啊吼，是亲像一丛慢慢佫确实伫成长的oak tree， 橡树 oak tree， 需要伫日光、雨水、霜雪的磨练的中间成长。伫寒天看起来敢死去，其实是对根的吸引、迄个营养在成长的时，爱讲着谦卑、谨慎、谨慎、洞察环境。第一要紧的是爱自信看耶稣，那安尼就会当免烦恼、心平安。咱来相甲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通过即个阮的主所讲真简单的譬如，你有互罗卜看出你的教士的奥妙。阮感谢有即个机会伫遮甲兄弟姊妹分享。阮恳求你的圣神来光辉每一个人做伙，对阮讲话，通过阮所分享的，利益伫阮灵性的生活。非常地感谢你，赏赐阮这个特权，成做你的儿子。祈祷奉耶稣的名，阿门。